动手玩一玩快乐数字游戏船。各位小朋友好，今天的最强小钓手挑战要用教具快乐数字游戏船来比赛哦。我们来看看现场的状况。我是红队选手，我是蓝队选手。好，我们先进行钓鱼比赛，规则是一条鱼钓完放好，才能再钓下一条。看谁可以比较快钓完和自己队伍相同颜色的鱼就获胜。你们都准备好了吗？我们都准备好了。钓到的鱼要记得放在游戏船的里面哦。一人放一边哦。好，比赛开始。哇，红队先钓到第一条鱼，蓝队也钓到了。红队连续钓到很多条鱼，蓝队要加油了。红队只剩一条鱼，钓完了。耶，我钓完了。耶，红队先钓完，红队获胜。接下来是捞鱼比赛，规则是用捞网把捞到的鱼放在游戏船的里面，不要放错边哦。最后看谁捞的鱼比较多。大家都准备好了，比赛开始。两队捞鱼的速度都很快，是谁会捞的比较多呢？加油加油！所有的鱼都已经捞完了，比比看谁捞得多。红队捞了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条鱼，蓝队捞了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条鱼，11条比9条多，恭喜蓝队获胜！耶，这次是我赢了。红队和蓝队平手，都是最强小钓手哦！耶！小朋友，教具里的红鱼和蓝鱼还可以搭配快乐数字游戏书一起使用哦，可以练习排数序和形状，还可以玩找出数字鱼的游戏哦。在读本里和 DVD 里介绍很多不同玩法，和家人玩哦。在水里玩好，要记得放入收纳网袋里，吊起来沥干。赶快请爸爸和妈妈陪你一起玩吧！来来来，跟我一起唱歌！来来来，跟我一起跳舞！唱唱跳跳，快乐小钓手。巧虎才真好，叮当姐姐好。今天我们要一起钓大鱼，当快乐的小钓手，好不好啊？好啊，好啊！请小朋友也跟我们一起唱唱跳跳喽！快乐的小钓手，一起来钓大鱼，站在湖边甩出钓竿。快乐的小钓手，一起来钓大鱼，站在湖边甩出钓竿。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大鱼上钩向后拉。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大鱼上钩向后拉，向后拉，向后拉，拉拉拉拉拉拉。快乐的小钓手，一起来钓大鱼，往前往前，鱼要逃走，紧紧地抓住你的钓鱼竿，往后往后用力拉，往前往前，往后往后，往前往前，往后往后，终于钓到大鱼
人际 EQ 我最棒，我不贪心。巧虎妈妈带巧虎、琪琪和珊珊去百货公司里看玩具。欢迎参观玩具的新品展示会。有人在玩玩具耶，好想玩玩看哦。妈妈，我们可以进去玩一下吗？好啊，那妈妈坐在这边等，你们可以一起去玩。耶！我们快进去吧！展示会的玩具柜里有各种不同的玩具，大家都可以拿自己喜欢的玩具玩。珊珊，我们来玩这个娃娃扮演组。好啊，等一下我们再玩切菜组。哇，每一种看起来都好好玩，我都好想玩哦。巧虎因为太喜欢这些玩具了，所以拿了积木，又拿了火车组和切菜组。怎么没有玩具了呢？玩具到哪里去了呢？珊珊，我们把娃娃扮演组放回去，再换玩切菜组吧。好啊。哎，怎么没有玩具了？琪琪和珊珊转头一看，发现巧虎的身边有好多没有玩到的玩具，都堆在一旁。巧虎，你怎么拿这么多玩具啊？因为我都想玩啊。可是，好多玩具你现在没有在玩啊。但是我等一下就会玩到啦。巧虎，这边的玩具是大家一起轮流玩的，你玩完一种，再换下一种就好啦。如果贪心一次拿很多，其他小朋友就没有玩具可以玩了。巧虎看一看站在玩具柜前的小朋友，想一想说：“哦，我知道了，我先把不玩的玩具放回去。”巧虎好棒，我们帮你一起收。现在每个小朋友都有玩具可以玩了。谢谢琪琪和珊珊的帮忙，我知道玩玩具不要贪心了。我们一起玩切菜组吧。好。巧虎很棒，知道不要贪心哦。哇！每个小朋友都好棒哦，都知道不要贪心，一次只拿一种玩具玩。阿姨准备了小点心，请大家吃。好棒哦！点心看起来好好吃哦。但是我们不贪心，一次只会拿一个，吃完一个再拿下一个。大家都是不贪心的好宝宝哦！哇，这个月的故事看完喽！我知道玩玩具不要贪心，玩好一个再换下一个了。哇，巧虎好棒！小朋友，请你和我们一起找一找，谁的行为是贪心的呢？玩玩具时不可以一次拿这么多玩具，要不然别人就没有玩具玩了。玩玩具时要不贪心，一次只拿一个玩具。还有
吃东西的时候，如果一次拿很多，可能会吃不完。吃东西时，一次只拿一个，吃完一个再拿下一个。小朋友，你也知道怎么做才是不贪心的好宝宝了吗？我们一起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小心小心要小心，我是安全小尖兵。安全宝宝，外出的安全。成为安全小警察的挑战要开始喽！巧虎选手和琪琪选手都准备好了。出发提醒大家要注意安全喽 ！Go！ 危险！危险在哪里？不可以在车子后面玩，一不小心撞到会受伤。注意安全，我最棒！不可以在车子后面玩，要不然有可能会被车子撞到，这样很危险哦。我知道了。巧虎和琪琪通过第一个挑战，获得小警察服装。耶！危险！危险在哪里？经过巷口，大家要注意，一不小心撞到会受伤。注意安全，我最棒！经过巷口，要先左右看一看，都没有车子经过再走，才安全哦。我知道了。巧虎和琪琪通过第二个挑战，获得小警察手套。危险！危险在哪里？走在路上，大家要注意，一不小心跌倒会受伤。注意安全，我最棒！边走边玩，不专心走路，很可能会撞到路边的摩托车哦，或是踢到坑洞跌倒，这样很危险哦。在路上要牵着大人的手，专心的走路哦。我知道了。巧虎和琪琪通过第三个挑战，获得小警察帽子。危险！危险在哪里？开车门下车，大家要注意，一不小心撞到会受伤。注意安全，我最棒！下车时要先看一看有没有车子开过来，不要急着下车，让大人来开门，才不会被后面开过来的车子撞到哦。我知道了。恭喜巧虎和琪琪通过最后一个挑战，获得小警察鞋子，哇成为安全小警察。耶！太棒了！小朋友，再提醒你，外出时还要注意其他的安全哦。不要太靠近停在路边的摩托车，才不会被排气管烫到。也不要在马路中间骑脚踏车，才不会被车子撞到。还有，
经过车库前也要先看一看，才不会被开出来的车子撞到。最重要的是，外出时记得一定要和大人手牵手，专心的走路哦。保护自己，你也很棒。来来来，跟我一起唱歌。来来来，跟我一起跳舞。手脑体操，蜜蜂采花蜜。小朋友好，又到了这个月的手脑体操单元。这一次我们要动动手指，玩蜜蜂采花蜜的游戏。哇，好棒啊！我们先来练习用手指比5到1。5、4、3、2、1。5、4、3、2、1。接下来，请小朋友将读本的指套套在手指上，一手当花朵，一手当蜜蜂来采蜜。让我们搭配歌曲来做做看吧。好。我们来唱一首有关蜜蜂的歌曲，开心的唱唱跳跳吧。嗡嗡嗡，嗡嗡嗡，大家一起勤做工，来匆匆，去匆匆，做工心为浓。天暖花好不做工，将来哪里好过冬？嗡嗡嗡，嗡嗡嗡，别学懒惰虫。小朋友跟蜜蜂一起玩游戏，是不是很有趣呢？喊爸爸妈妈动一动，一起玩吧。语文游戏，点餐喽！早餐店里有三明治、银丝卷、饭团、松饼。哦，肚子好饿哦！琪琪，我们赶快来点早餐吧。好啊。我想吃饭
团和松饼。我想吃三明治和银丝卷。好啊。我们赶快来点餐吧。早餐吃得好饱哦。刚才4种早餐的国字，小朋友还记得吗？现在请小朋友一起和我们到街上找找看，哪里有银丝卷、三明治、饭团、松饼的国字吧。Go！ 小朋友，我们先找哪里有三明治的国字。找到了，三明治，三明治。小朋友，请和我一起找一找，饭团的国字在哪里呢？饭团的国字找到了，饭团，饭团。接下来，请和我一起找银丝卷的国字哦。银丝卷的国字在哪里呢？找到了，银丝卷，银丝卷。最后，我要找松饼的国字，找一找松饼的国字在哪里？找到了，松饼，松饼。小朋友，三明治、饭团、银丝卷、松饼，你都认识了吗？你也可以到街上找找看，哪里有这些国字哦。巧虎的新发现，鸡蛋变变变！哇哦！今天我们是快乐小厨师。小朋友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是鸡蛋。对，我们今天来看鸡蛋变变变，表演煎荷包蛋吧。变变变，变变变，鸡蛋变成荷包蛋，一颗鸡蛋敲一敲，放进锅子煎一煎，变变变，变变变，透明的蛋白变白了，变变变，变变变，变成好吃的荷包蛋，变成好吃的荷包蛋。哇，荷包蛋做好了。我们用番茄酱来画图案吧。好，我要在荷包蛋上画一个笑脸。笑脸荷包蛋。我的荷包蛋上面要画一颗爱心。爱心荷包蛋。我要在荷包蛋上画一个大太阳。太阳荷包蛋。哇，大家的荷包蛋都好可爱哟！耶！等一下就有好吃的荷包蛋可以吃了。小朋友，你知道吗？鸡蛋除了可以做成荷包蛋之外，蛋壳还可以变成漂亮的彩蛋作品哦。加一点颜色，添一些装饰，就变出彩蛋作品了。哇，好特别哦！耶！鸡蛋变变变，是不是很有趣呢？动动脑，想一想，动动脑，想一想。
动动脑时间，10以内的分解。我有7条鱼。我想分5条鱼给胖企鹅，7条鱼可以怎么分给2只企鹅呢？分一分，7条鱼可以怎么分？1、2、3、4、5，分了5条，还剩下几条？1、2，还剩下2条，7可以分成5和2。7条鱼，胖企鹅可以吃1、2、3、4、5条鱼。瘦企鹅可以吃1、2、2条鱼。哟，呵，我有10根香蕉。我想分4根香蕉给小猴子，10根香蕉可以怎么分给2只猴子呢？分一分，10根香蕉可以怎么分？1、2、3、4，分了4根，还剩下几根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还剩下6根，10可以分成4和6。10根香蕉，小猴子可以吃1、2、3、4根香蕉。大猴子可以吃1、2、3、4、5、6根香蕉。哟，呵。人际 EQ 绘本书，贪心的老公公。只要猫咪不来老鼠过，老鼠就能顺利的工作。哇，听起来很有趣耶！这是这个月的人际 EQ 绘本书。贪心的老公公里面一首有趣的念谣哦。除了这首歌曲，在这个故事里可以看到2个老公公的饭团滚啊滚，滚到了老鼠国所发生的事情哦。从故事里还可以想一想，怎么样当个不贪心的好宝宝。巧虎，你赶快教我这首念谣。好啊，小朋友也请爸爸妈妈念书给你听，你再把这首念谣唱给爸爸妈妈听吧。只要猫咪不来老鼠国，老鼠就能顺利的工作。只要猫咪不来老鼠国，老鼠就能顺利的工作。姐姐，我想看快乐版的书。好啊，姐姐先帮你写上名字。好。写好了，这就是彩珍的书哦。谢谢姐姐。我们先来贴贴纸吧，可以把同学贴纸贴在你喜欢的地方哦。我要贴在这里。哇，彩珍很棒哦。
接下来，在快乐版书的封面还有封底，还可以玩找找看的游戏哦。小朋友，你也可以先和爸爸妈妈一起看书，再看 DVD， 或是先看 DVD 再看书哦。要常常看快乐版哦。